这个日本的事情我想了一下，我觉得10月份我们办婚礼的时候，那个挑个黄道吉日，好吗？因为那个其实也就是中国人才讲究这个，是吧？所以我觉得那个实际上是我们正式办的时候。那天那个就是政府这一块儿，实际上也就是为了拿那张certificate，可是他也你所有留的记录。